是多方因素造成的，就是比如说我这个航天器上对它的姿态要掌握得很清楚，我动用哪一组电火箭发什么信息，让哪一组电火箭让它变轨，变轨到什么程度，多高的高度或者多低的高度才能规避它，或者我让方向性的让它变轨。那么这些这个控制能力呢，这个卫星的这个操控能力就是要非常强。第三呢，就是地面上要有非常强的计算能力，就是我同时对碎片对我的卫星进行计算，然后预测它们的轨道什么时候相撞，我在什么时候最佳的时机让它变轨，能够最省燃料而最安全能够避开。同时呢，这个地面要有一套整个的反应机制，因为在我们这里像这个跟踪碎片和这个控制卫星，它并不是一个部门同时在完成，它需要多个部门同时要协作，而且呢，这个对这个危险的预测也是要一套整个的应急反应机制来完成的。那么说明我们现在国家已经建立整个一套这个卫星这个危机的这个反应机制已经建立起来了。目前来看呢，太空垃圾实际已经成为了世界各国探索太空当中所共同要面对的挑战和问题。那您觉得我们应该如何应对这一日益严峻的问题呢？主要的吧，这个主要是这么两点。第一个呢，就是加强我们刚才讲的这三种能力，一个是对这个碎片的探测能力、预测能力、计算能力。另外呢，对我们卫星的变轨能力要加强。那么大卫星和小卫星是不一样的，连变轨有多种手段。另外呢，地面的这个应急反应机制和地面的这个测控能力要不断加强。同时还有非常重要的方面，就是我们要加强国际合作。因为目前在这个太空这个运行的，在同样的相似的轨道上运行有大量的民用卫星，另外还有很多就是航天站，航天站是有人的。那么今后这个有人的航天，今后不但是各国现在有联合航天站，以后我们中国也会有，比如说我们这是神六啊、神五、神六，那么都是有人飞行。那么这些航天站、有人航天站的这个规避，必须是国际上大家要统一起来。那么重要的就是目前为止要建立严格的，在联合国主持下建立一套国际的法规，规定这个比如说太空非军事化等等这些，这个在这些轨道里不能进行这个反卫星试验啊等等一些其他的军事活动。那么呢，要保证在这些轨道里民用卫星的这个安全。第二呢，就是这个各国要进行要有一套整个的一个协调机制。这协调机制就比如情报的互通情报，另外呢要有一套这个大型的数据库，各自发射的卫星包括一些保密的航天器，你应当通报联合国向世界公布。那么在这样子的话，你在轨道的运行里头才不会像今年这个比如说俄罗斯卫星和美国卫星相撞的这种事情，你才能够避免。如果要是无人的那么还好说，如果是有人的发生这种相撞，那损失就大了。